金曲歌王萧敬腾被公认和贾静雯、修杰楷的爱女波妞撞脸，自此以后他经常拿这点来做梗，逗得粉丝哈哈大笑。继日前自己动手剪波妞头后，老萧今天20日凌晨又在 IG 上 PO 影片，原来他和贾静雯一起逛街，却突如其来喊对方妈咪，让贾静雯瞬间翻白眼，直呼我孩子长好大了。剪了波妞刘海的老萧今天凌晨在 IG 上 PO 出一段影片，只见他对着镜头用沙哑的声音喊了好几次妈咪，还自嘲不行，为什么是哑的？接着镜头一转，波妞妈贾静雯现身惊呼 Oh my god。萧敬腾在贴文中标注贾静雯表示：“妈咪，一起逛，母亲最伟大，随呼随到，逛在嗨，都不忘了关心萧波妞。”贴文最后还搞笑标注修杰楷，并写道：“爸爸去哪儿？”随后贾静雯在底下留言贴上翻白眼的表情，并表示：“我孩子长好大了。”大波妞你真的好时髦哦！没想到老萧接着神回应有其母必有其妞，搞笑互动逗乐不少粉丝。